请我们的刘主委。陈委员好。刘主委，我刚刚听到吴委员在执行客家言论，但是我请教你一个问题。嗯。你客委会苗栗文化园区跟六堆文化园区，我发觉你们的建筑物很现代化，比台北的还要先进啊。当初怎么没有想到说用客家文化的来设计？这个部分我想，以我现在的诠释了哈，苗栗文化园区呢，它是一个比较属于现代化的一个建筑物啊，封闭型的；六堆呢是属于啊庭园开放型的一个建筑。所以这里面我为什么问这个问题？每一个时代它的想法背景不一样。其实苗栗的园楼，大陆的很多游客来，都称赞的比大陆还要好，但是可能也被立法委员攻击了。我觉得他要改进的时候，他的外表图腾啊，应该要有客家的图腾在里面。其实他也变成苗栗一个游览的中心，他未来的发展大概不会输给你们苗栗客史文化园区哦。所以你要加油努力啊！是的，他如果需要学制经费客家园楼，你要多多补助。因为那个到晚上的时候，大陆人都到那边流连忘了，说台湾比他们还要进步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再来，我首先要请教你，关于呀，你谈的精致客家艺文迎向世界舞台，你说103年补助了34个艺文团体，在苗栗县补助了几个团体？我们一共有34个艺文团体的可是我晓得你写了34个了，苗栗补助几个、目前我要查一下、没有回答出来，表示你们不很关心，我比你们还关心。我时间有限哦。六个艺文团体啊。哪六个艺文团体？汇丰，另外一个是应该。我现在为什么把这个问题提出来？苗栗客史文化园区是属于国际级的，你们所有表演的话一定要一流的。最近有时候到大陆去参观的时候，他们表现客家文化都是好像国际级的，那种气势好像把我们压倒。所以你六个园区都是不大不小的，尤其我看过台北市，我觉得非常好。那你既然属于国际级的苗栗客史文化园区，你应该支持我们苗栗国际那个文化园区，由苗栗市。苗栗县、新竹县把它招起来，找出最精致的那个客家文化的队伍出来。如果要大陆表演，我们也要赢过他，代表我们台湾客家文化的一个竞争的实力。不定扎板的王淘汰，他那个气势，那种人的多，那我们好像小家子气一样。那我是提醒这一点，只有两个人去，把两个人去的重点工作结合起来，跟客家文化结合起来，不要小里小气的。我们台湾要做是国际级的，好不好？我想我们会努力从这个方向来做。因为我也发觉你们到那边表演很少，你把这个文化团体好像阅兵典礼一样，像中烈祠马上站的时候，大家要等那个时间去看我们客家表演，好不好？有没有信心啊？我们尽力努力来做。好，那上一次我有跟你们到地方去考察到特色文化家族产业发展的计划，我看到非常的感动。客家人说很保守，但是我们客委会不保守，在推动客家文化里面，你到了每一个店的时候，你能感受那个客家文化那个生殖的力量存在。但是很多人只有单点的去做，但是不能普及，尤其在台山县的地方都是属于客家的地方，尤其苗栗跟新竹县。那我跟我们的客委会主委、经济部工研院他有成立一个产业推动办公室，就是整个要聚集这些产业要如何推动。你的客史文化这个产业家是做得很好，但是只有几家店。那现在我们地方的反应说，你能在那边学着经济部工研院一样，客家产业创新推动办公室先成立起来，工研院由办公室已经成为中心，来辅导台山县、苗栗县、新竹县所有客家文化。我有时候你们只辅导一两家，
没有扩大那个影响层面，把整个客家产业结合在一起。这个地方你可以跟经济部工研院，因为我下去的时候他也在参与这个客家文化，但是真正了解客家文化的内涵跟文字的意义非常少。你们应该成立一个推动办公室在新竹苗栗县，让客家地区的产业能随时咨询的时候能咨询到你们，能工研院经济部的工研院结合在一起，好不好？陈委员的这个建议呢，跟我们目前所讨论的不谋而合。上个礼拜呢，我请这个我们产经处啊，要把这些客家产业结盟起来，这样的能量才会放大。哎，说我话你要听，我不晓得你们要这样推动。我是下乡，我去看了。是的，好，每一个人称赞你们，但是你们一辅导完了，顾问团拍拍屁股要走，他们找的顾问团有时候是半桶水的。讲也讲不听，所以说这两个结合起来才真正对客家产业文化经济才有价值的作用。我希望这个推动起来可以跟工研院，因为我去了解过了，他们到像造桥那个什么什么什么马工坊啊，那个蓝天天那个产业做得很好，现在企业界都跑到那个地方去吃饭了，不用喝的你死我活的，好不好？好的，这个地方多多的加强。好的，这点我非常的肯定，看你文质彬彬还有这样的头脑，我觉得很不错。再来，我常常提到，我要再称赞你一点，你第四项创新客家传播加成行销的呢，用卡通影片非常好，再继续的加强，还要多制作儿童节目。其实你们语文的考试我看起来是半真半假，但是真正的要推动客家文化，这个卡通影片多多加强，儿童节目多多，他学着会做，然后加上拼音，你能想出这一点，我很钦佩，很佩服。而且要做的比大陆还好，大陆这一块没有，以后他们要学客家文化，就来跟台湾拿版权，好好的加强，好好努力。是的，那个我们因为这个是往下扎根，这个部分创新作为，我们会鼓励我们这一点加强。还有你这客家电视剧也要编布几部很好，因为现在大陆的客家族群很多啊，他们常常来，尤其大陆的客家一个客史商业总会，他非常注重客家文化，来台湾取经，他觉得我们有进步，但是他们财大气粗，我们要做出我们精致优质的美的文化给他们，他们才会心向台湾，说你为世界客家之都，我力量变难。虽然我客家话不怎么通，但是客家文化的精神我很通，因为我以前都在那边天天打混，跟他们在一起的，好不好？所以这点加强。那我一直跟你强调一句话，客家的歌曲你都要培养那个歌曲的创作人才，因为会唱歌，学着唱歌，你到了客家地区把客家歌词一唱出来，他觉得是我们一家人，就会抱在一起。所以客家歌曲跟闽南歌曲你要同等的重视，多多的鼓励，唱一条歌能就能震动全场，你把这样几样的工作做好的话，你客委会就不得了了。台湾要创造一条两条成名的客家歌曲去征服中国大陆，征服国外的客家人，这是在台湾的力量，好不好？多多加强。没问题，我们会来努力。还有客家文化的美食，我很喜欢吃。你又没有请过我们内政委员，每次就讲了你很好吃，你改天得大方一点嘛，让内政委员，让我们内政委员会这些，的同事能尝尝美食客家。但是客家文化很好，但是有些地方太小了。你们要如何去布置，要如何展示一个会场，好好的去经营，把客家的美食变成泰国的美食一样，好，江浙菜四川菜一样，这你们的责任啊！台湾只要吃成两种就好，一个台菜，一个客家菜，一个混合菜，三道菜我们要能征服世界，这好好的加强一下，好不好？是啊，我讲的你们两个一点点头，到底会做啊？不会做。我都听进去了。那特别客家美食的部分呢？因为我们过去都是培养人才哈，培育人才，还有办理料理比赛比较多。那现在呢是要跟一些的企业呢做一个结合，然后去大力的推广。我觉得那个客家厨师的培训班你们要好好做，每一个地方风味都不一样。哦，我有时候请大陆人，我就请他去客家美食。我说来到这边啊，好，不要去吃大餐厅，吃小餐馆，他们吃的都非常称赞。
所以这方面好多培育人才。还有客家的厨师级的时候，你们要分为 A 级、B 级啊，让他们有尊荣感。你们只是把店面装潢的漂亮，其实你们对厨师啊不是很尊重。客家料理的厨师，你们要把它建立尊崇的地位。我是有感而发，因为天天我在跑这个地方，所以你们的一举一动、你们的发展、你们所做的，我大概都很清楚、很明了。谢谢委员继续监督。好，谢谢你，不会啦。我要在选举的时候，哎喂啊，要选上了才能继续监督啊，好吧？那你们看你们要不要支持啊？好，谢谢。报告委员会啊，所有登记发言委员除不在场之外啊。